本集主题是养生在于你。这个生是有乾坤，这样游戏经常跟身边的朋友玩，我们也蛮会猜的。我觉得当下根本没有问题。马吉刚弄好的时候，非常的烫手，我就真的是拿烫的马吉在我的手上，真的是要叫救命了。开档喽！夜市新手，两组艺人在夜市开档进行 PK， 挑战时限24小时。接受挑战赢取开档资金后，他们将根据特定主题设计菜单，准备食物，在夜市售卖。赚最多利润的一组就是赢家。香味扑鼻的小吃，此起彼落的叫卖声，闹哄哄的夜市总是熙来攘往，人声鼎沸。今天有两组最佳拍档来到5级半让夜市，接受夜市新手24小时大挑战。烈日当空的大下午，我们就来找呢油炸热腾腾的食物。来巴沙马拉就是吃那种油炸小吃，方便呢送进嘴里的那种食物。印象最深刻的就是爸爸牵着我的小手，带我呢逛夜市，买我所爱吃的，有时候会请我玩夜市的游戏。疼爱我的爸爸呢，总会让我有这个体验。哎，他们真的在现炸现卖，哎，真好。小时候可能吃到的那个小吃的选项没有那么的多，然后现在就发现说，哎，好像有很多不同国家、不同地区、不同的文化的这个美食都来到我们新加坡的夜市。你喜欢逛巴沙马拉吗？坦白说，哎，喜欢啦。像我们去台湾就一定要去夜市。我脑海中没有太多我小时候或者中学时期去夜市的画面。新加坡如果晚上逛夜市也 OK 嘛？新加坡其实就是为了要吃。坦白说，以前家乡的夜市是每个星期一都有，妈妈就不煮饭，我们就会一起去夜市打包晚餐，打包第二天的早餐，还有很多卖卡带的小档口，所以逛夜市是一件很愉快的事情。完蛋了，我觉得他们在广播方面很资深，他们又那么会煮，肯定样样都做得比我们好。怎么知道他会煮？因为金文哥是3个孩子的爸啊。4个人里面，看来唯一可以拍胸口说有厨艺的，应该就只有我吧。人气嘛，我们这边有无须玛丽啊。不能小看当初的玉女，对，不能小看现在还是玉女的她，对不对？来，主持好，欢迎来到开档喽夜市新手，本集主题是养生在于你。这个生是有乾坤，很奇怪因为耶。它是这样子 SHENG 拼出来，但是谐音梗生，我懂了。生蚝。哎，你不要悄悄话我都听得到，生蚝对不对？不是，来，我们去进行这个资金挑战。无声猜题，一人得戴着耳机，由一个人出题，另一个人猜答案。出题者只能比手画脚，不能说出答案。每组各在2分钟内挑战10题，猜对最多答案的一组将得到较高的开档资金。那我和泽亮2位晚辈呢，就敬老尊贤，让你2位前辈先开始。就很自然的，玛丽就去戴耳机，很自然的，玛丽就去猜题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几个字？Roti Prata。3个字，乒乓球。啊，骑马。飞鸟，蜜蜂，蜂蜜。这个是什么？虽然我体型可以存在质疑，但是我的体态大家是不用质疑的，所以肢体比较丰富的应该是我。桑塞。这什么？手痒。皮痒。哎，又来！我是错。蜜蜂。这样也可以。没有想到这个其实是扣紧主题的，太好赚了这2个题。不错啊。3个字，第1个字，开门见山。关开门闭。开合跳，对啊，就是那个合比较难吧。我都乱了，跳舞。3个字，开跳跳绳。开
哎，这个我必须要给玛丽这个很大的加分哦，因为她一直不断的在动脑筋，所以呢，我的屁股动一动，手动一动，然后她就一直在猜题，所以她很容易让我去引导她。第一个字，3、2、1，时间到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一共答对了4道题。哎，掌声鼓励鼓励。看你们啦！哇，加油哦！这个游戏常玩的，从小玩到大，所以我还蛮有信心的耶。来，羽毛球。哎呀 ，easy peasy 啊！这样的游戏经常跟身边的朋友玩嘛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说，我们又爱演，我们也蛮会猜的。我觉得当下根本没有问题。跳。你看他的表情，跳啊！骑脚踏车，骑脚车 ，spinning class，华语4个字。对。spinning 是什么？对。因为我直接是照着它真正的那个词的含义，或者是词代表的那个物品来演绎出来。瑜伽4个字。游泳。屁股好翘哦。类似的。OK。提还有多少时间？皮拉提做。最后一个。普拉提斯，皮拉提斯。开，喝酒，很酸。红酒会酸3个字。柠檬水。可能他当下就是想要把这个东西给演好，可是他没有想到呢，我猜不到的话，他可以换个方式去演。肋骨。颜色。 cancer。演什么颜色？肝癌。颜色。T 恤。衣服。上衣。汗。嘿。OK 了，来，你们答对5题，对不对？这题也是。由于打成平手，接下来2组将同时进行第3回合，开始。几个字？苹果。柚子。橙。切。火锅。番茄。底料。汤底。番茄。其实我想要呢2个都看，然后吸取越多的提示越好。可是我发现我真的看不来，所以最后呢，我就专注在泽亮那方面。费玉清。柚子水2个字，第2个字。打汗。边。敲。罗汉果。可是感觉金文哥好像蛮会出题的耶，有好好反省一下吗？朱泽亮。 2个字。花开。花运。花生，你为什么会猜得出来？因为花很容易比啊，然后你又怀孕，然后生啊，就那一瞬间它就来了。默契啊，这个没办法。第3轮的成绩是8比1，红组获胜。恭喜红组获得更高的开档资金300元，而蓝组只获得150元，好自为之喽。 特别是我一想到养生比较多的这个资金呢，这当然我们就很开心啊。拜师学艺，请前往拜师学艺的地点，学习养生之道。2组最佳拍档来到了5级半让夜市开档喽。 蓝组的泽亮和尹双在开档资金挑战中落败，拜师学艺能给他们带来转机吗51啊，47，靠近前面吗？拜师学艺，当下想到的第一点就是，哎呦，厉害的厨师喽 ，Yes chef。哪里？黄药呢？没有想到竟然会去跟中医师学习中医食材方面的一些知识。我是姓李，你好，李医师好。来，你好。你是的意思啊。晴天霹雳，因为我万没有想到我们会去到这样的一个地方去拜师学艺。我对中药的概念并不深。如果是要去学中药，或是去学食疗的话，我不知道夜市适不适合耶。
这个所谓就是四性五味，你会觉得奇怪，又多了一个东西。对啊，有5样吗？会对到对对，四性。所谓四性就是指它的相对应的药性。金银花寒，薏米是凉，肉桂偏热，龙眼肉也就是我们的桂圆，所以它偏温。这是桃胶，它就是平性，所以它不寒也不热。那怎么样去把这些中药的食材融入到我们的食谱当中，也是当下我一直在想的一个东西。五味呢，就是有5种的味道。八角就是辛，所谓甘草就是甘味，再来这个就是苦，它是偏比较寒凉的，所以还有清热泻火的作用。酸呢，它就是有收敛呢生津、有止渴的作用。昆布它是咸，它本身它就是有软坚散结的作用。完全一头雾水。我可以记住食材的名字，我就已经谢天谢地了。但他解释之后呢，我都已经忘了，哎，这个到底是温性的、凉性的？因为真的太多东西，太少时间让我们记住了，所以有挑战。我们有一个特别的汤包可以介绍给你们，可以养颜美容哦。这个就是我们的桃胶玉竹美容汤。那像新加坡这么湿热啊，有的人说怎么办？意思我吃了会不会上火？不是，我看看，首先这里没有温性以上的药材。聪明，我们这里对了，我也是这么想的啦，对啦，对啦，这个知道了。对。既然那么厉害，我们就进入另一个环节吧，让你们见识传说中的等子。通常我们要记得3.5克是1000，一钱，还有10钱是1两。哦，所以35颗就是10钱，就是1两。对，我们要专注的是这颗星星，上面有个刻度哦，这么小。所以这边很多颗星星耶，就这个，对，那个是中心。等子学名等秤，是宋代发明的小型杆秤，专门用来称量金银、贵重药品和香料的精密衡器。这里我有10 gram 桃胶，说是3钱，我会调，找那颗星，找那颗星，我要给它的针平衡啊。哦，它上下有针嘛？对，这上下要对齐，对不对？对，它的针要对齐。如果没有对齐的话，我们要调，就是从中心点，永远都是从中心点开始调。就是调好了过后，我就会 balance，它就会对准，上下会对齐了以后啊，你就会知道它正确的。对重量了，你们可以试一下，你的手要这里，如果它有稳的话，哦，了解。如果没有稳的话，就要移动。我明白了，要找到那个平衡点会有点难，就这样太重了，一点移那个线，对不对？我以前小时候跟阿妈去中药行的时候，好像有看过他们用这个秤，没有想到如今我会在柜台后面也尝试使用这个秤，那个体验还是蛮新鲜的。哇，它真的挺重的，你要往后。哦，过头了，过头了。放你的手在下面。调整重量的时候，其实也没有想象中的简单。1钱2钱的，它又画在后面，所以你就称的时候，哎，要转过来，它就画那个蓝线，3钱、6钱、9钱。我还记得我看过更大型的，小时候去的士巴沙，他们以前有用过这样的，然后当下觉得哇，好神奇，它是怎么样去算？可以啊，有样学样嘛。这个是10了，1两。1两啊，1两啊，1两哦，准，天才，就改行了吧？哎，这一局你们赢了，你们赢了。好，来，好，昆布。哇，我真的觉得这个很厉害，因为在这种没有电子器材的时代，还要很精准的拿捏重量，因为这个重量就表示是售价嘛。我找到平衡啦！多少？哦，来了。抓药材挑战，看食谱抓药材，在10秒钟内记住美盐甜汤食谱中3种药材的分量，并用等子称量出指定药材的分量。答案最准确的一组将获得中药材为指定食材。来，开始，我们就 Go。OK， 桃胶，要抓得准哦。 3钱来，不要说出来，没有人懂。让他们忘记了，2钱就够了哦。太重。我觉得那个挑战哦，最大的困难是我分不出那个药材是什么，所以我马上就跟泽亮说，好，第一个我来，其他2个你来，我觉得可以了。确定，来，药材，亮到你，我帮你加减。你要拿什么？大概已经掌握了那个诀窍，我们一起配合，只要你记住那个刻度代表的是什么，手感一对，哎呦，
6钱对不对？这2分钟， 7.8吧，来7.8，来了，最后一个喽。这个12.3，来，你们要赢哈，我们让你们赢这一轮啦。不用让姐姐，不用让，所以我们就分工合作啊。对。但是可能因为这样子换来换去，我们浪费的时间就比较多一点点。那等一下7两。马上轮到红组进行挑战。与蓝组不同的是，红组采用一人撑到底的策略。医师他的手不对，准了。他手不对，你看，准了。这个我觉得全放哎。这个蛮轻，相对来说啊，现在做很快，可是不准。我跟你讲，一开始有点慌哦，难就难在说，当我在做调整的时候，还是要玛丽帮忙取药材、放药材嘛，我们又不清楚说可不可以去破坏那个药材，万一就是把它折断了，他们会不会就不能卖了？等会儿，拿掉一个小片的，哪个对的？讲得很开心哦，谢谢帮忙嘛，我们很有爱的，对不对？哎，差不多了。对不对 ？OK 吗？差不多。好。我们毕竟年纪比较大哈，又老花，我对这个环节是最没有信心的。坦白说，我怕我看不清楚。完成成绩吗？揭晓。恭喜弟弟妹妹！我们可能就输在那个很精准的那个点差了，我猜。因为你挑了一个老花去做这件事。你不讲，来了，又来。奖品是2公斤的桃胶。哎呀！而且桃胶就像是帮我们决定了一个比较明确的方向，对，就说可以做桃胶相关的饮品、桃胶相关的甜品都行，所以我觉得拿肯定好。我当下真的没有想到要用中药材，是因为我对中药材一窍不通。可是竟然呢，这个机会就现在我的眼前，可能是一个转机哦。嘿，有了转机，蓝组是否能节胜利呢？马上开始抢滩大战！哎，又有新的挑战呢！来，抢滩大战，听一听，找一找，拼出正确的绕口令。两组各派1人念绕口令，另1人用夹子在彩球池里找汉字，拼出绕口令。最快完成的一组获胜，能优先选档口。西酱用了西酱的西用了西酱的西用了西酱的西拿了七项七酱的七。 Hello， easy， 可是当下一点都不 easy。用了西酱，这不是拿了，拿不去，对不对？其实玛丽哈，她的这个好胜心还是有的，所以让她去球池那边去夹这个字哈，应该 OK 的。我们抓那个词的时候呢，才发现后面是2个喇叭，2个复读机，一直重复同一句，而且2个人的速度不一样，2个人的声音也不一样，可是听起来这样叠在一起，那个 DJ remix 到有一点点乱。西酱七酱用了西酱的西。 西酱用了西酱的西。好啊！西还要多一个西，有用了，还有用了。找什么？找漆游戏的漆，还有用了。因为你一直在念的时候，很多音听起来都一样。可是当我就问你哪一个什么气，那你就告诉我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的7，那我就比较好找。耶 baby， 乐，西吗？哪一个乐？什么乐？游戏的西啊，西酱用了西酱。哈！来，跟我们念一遍。来，西酱用了西酱的西。来，我们来念一遍。西酱拿了7酱。字很相似。他那边是纯运气吧？我这找了半天都没有找到。我们还是赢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因为对面真的不行哦。还拿错字呢，那个字哦，我看到了，我夹到不对，我就丢过去他们。哦，你看，错别字哎，这一发可以剪掉，不要给老板看到吗？对。又赢了。好，不要管他，你自己发脾气。我们去选摊位。我拉你。这一次的2个夜市摊位都在距离入口最远的区域，到底红组会做怎样的选择呢？
两组最佳拍档来到5级班让夜市开档喽！红组的玛丽和坚文赢得了抢摊挑战，能优先选摊位。嘿嘿，究竟红组会做出怎样的选择呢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，我觉得这里不错。可是我觉得这边尝一下空气的味道。这边有这个。哦，有点安全隐忧，是不是？对。比如说像推婴儿车的家庭，可能不是很想经过那边，因为毕竟有一个路障嘛。再来就是比较狭窄的走道，它会促使人家说，不如就赶快走吧。哎，这个大很多呢。我跟你讲啊，什么？我们后面是游戏摊位哦，也就是说他们那边会吸引 family crowd。他想的很美啦，是这样的，你看我们扮演给你看啊，我妈妈啊，来，妈咪，我要吃这家啊，玩具，走玩具。而且感觉他们空间比较大，我觉得我们需要的是空间。是哦，你们对这里很有兴趣哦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为您着想，我们你们这么想要的话，我们就要了。这2个摊位其实还蛮靠近的啦，我也觉得有趣的听众要支持我们，那我们不管在哪个角落，他们都一定会找到我们。3、2、1，开档喽！夜市新手。一接到这个通告的时候，是我们就有开始想我们可以卖什么，后来他就找到了那个 mochi。哦。但是我们瓦吉上面如果沾，比如说枸杞子，不错哦，这个他们有桃胶，我们有枸杞子，所以我们只要确保说它不腻不油，然后呢低糖，然后再配上这些养生的食材，我觉得它应该就符合主题了。我们已经有一个很好的原材料了，就是桃胶，不用花额外钱啊。对吧？我觉得桃胶我们可以拿来做饮料。哎。整个聊下来呢，我觉得是很顺畅的，因为我跟这样一看彼此的眼神就知道彼此要的是什么。再来一个桃胶奶茶哦，就取代那种我们喜欢吃的 QQ 软软的那种 jelly 啊，果冻类型。因为我们有很多桃胶，而且2公斤，所以我们可以很大方的大放送。我有个 idea， 因为是养生嘛，你觉得我们加入枇杷膏怎么样？我们就把它当成声音的声，我觉得这不错。美式 barbecue， 它是偏甜口的，我们用枇杷膏来取代里面那个糖的部分啊。就做一个枇杷膏的 barbecue sauce。后来才发现枇杷膏跟枇杷包玩的那个梗还蛮有意思的。但是用枇杷膏奶茶，对不对？我们来一个咸版枇杷膏，没有吃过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了，谁会吃过咸版枇杷扣肉包？蓝组这次总算是创意满满啦。好吧，既然2组都有了初步策略，那就该回家休息的休息，该准备的准备吧。我那天晚上我真的回去就去买材料，然后就去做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就兴高采烈的，我是不是把那个完成品就发给你，对不对？对。后来呢，没有回应哦。我衰了。经过了一晚的休息，2组最佳拍档得开始为开档做准备，进行采购喽。因为我觉得扣肉很难做，我们时间不够，所以干脆就选择呢，就3种不同的肉。哦，这边，这样。哎，有那个找到我们的蟹棒，这一包有16个，多少钱？2块3。啊，其实小时候呢，每个星期六我都会陪我的阿嬷到湿巴沙那里去。我也知道说呢，在湿巴沙是有杀价的这个优势。当我们要去买食材的时候，遇到了一个问题，我们到底要裹上什么东西？直到我们来到了这个烘焙专卖店呢，我们才终于有定案。3个，一个就是将黑巧克力跟杏仁，再来就是抹茶，第3个口味就是黑芝麻。我们先结账，看多少钱，剩多少钱，然后我们再决定我们可以加买什么。叉烧呢？哎，我们就150哎，我们就不是510哎。我更想用叉烧啦。你说你真人这么瘦，啊，这么胖。小双她的超能力呢，就是真人比电视上看起来更瘦。哈，那边的安哥安弟看到，哇，尹双啊，你比电视上更瘦一圈呐，哇，很美哦。啊，就立刻减价，这样也行啊。应该帮你切，姐姐，不好意思啦，不好意思，好吧。入口即化的滋味，不用加工啊。我们也要想到怎么样去呈现，对啊。然后现在又讲究可持续性嘛，是我上网找了一个，然后它应该有可持续性的一些器皿。We need something that is small enough but presentable because we are going to sell mochis。它的这个材料呢是用
甘蔗的渣，它的那个汁是拿去提炼白糖嘛？那渣怎么办呢？哎，没想到这家公司的产品是拿来做成餐具。 This one's not a rectangle, but it is definitely 我觉 smaller. 得好像可以这个行得通啊。对，6颗你觉得怎么样？1、2、3、4。即便是它稍微长一点，有比较多的一些空间，但是我们因为还有饮料啊，所以我们也跟他要了杯子。How would you feel if I present this to you? I'd pay top dollar for that. 我心里有想，不要浪费钱呐，你们提供什么我们就用什么。可是后来老板娘也给了一个蛮好的价钱，100份25块，然后刚好我们就还有钱呐。她想美就让她美吧。哦，好难啊！本来以为糖浆可以找得到，结果没有想到那么大的超市，一罐糖浆我们都找不到耶。因为没有糖浆的话，我们的奶茶还有荔枝茶真的就泡汤啊。当下来了一个脑筋急转弯，看到了蜂蜜柚子，而且你看一罐哦，我可以做很多哎。综合考量之下呢，决定说，哎，加一些这个无糖汽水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直到再去超市买牛奶的时候，我们就想，哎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加什么水果之类的？然后就看到有蓝莓，我们还觉得哇，我们可以中场休息之后，我们再推出这个秘密武器这样子。红蓝两组最佳拍档，总算把他们需要的食材和餐具买齐了。马上回夜市准备开档吧。 Yes。首先呢，我需要找的是那个比例是什么。那忙着呢，突然间有人提醒我说，哎，桃胶需要再煮一遍呢。哦，哇 ，That's news！ 啊 ，Dubai 的桃胶 ，nice。这么大一桶桃胶，我真的不知道要花多少时间才可以把它们滚熟哦。没办法，就继续等。然后呢，等着当然就去筹备我的饮料。发现说，哎，我找到了，我觉得黄金比例，有点好喝。讨厌，桃胶都还没加下去呢。但尹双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敌对的玛丽和坚文竟然准备卖类似的饮料，而且是有商家亲自教授配方呢。连这个也是设计好，你放2汤匙，然后水加到这里，冰块加在这里，摇一下就可以了。只是记得帮小孩冲奶。没做过这回事，傻眼了一下，我就我真的以为就是加冰加水，然后就放在那儿，然后就 OK 就可以了，还要这么用力啊？它就变成乳白色啊，这样的饮料是最好喝，好清爽哦！摇到后面的时候我就，为什么要做这回事？我一开始我做的时候是为了要顺一下操作路线嘛。玛丽一直觉得说这样很慢呢，就很担心说万一人多了起来，会不会就有这种供应的问题？你一次过做 double 的分量不可以吗？我心里面是跟自己说，你真不懂哎，因为有些时候你把它 double 之后，可能甜就变得太甜了。后来因为他真的坚持，好，不用争论，我就做给你看，我 double。我觉得做2份的问题是，我就会畏首畏尾，因为你知道那个锅没有很深。敢来，溅出来就溅出来啊！反正溅出来的，我们等一下一点一点的吗？我们又不吃。锅是我老婆的宝贝锅。我们赢了的话，再买一个给她啦。黑暗料理创作时间，枇杷膏加上鱼露。好，尝试一下，味道怎么样？那个咸已经综合了甜的味道，可是觉得如何？缺一点点东西。枇杷膏不仅仅甜，它里面加了很多很像是中药的食材，有一点薄荷的味道，吃起来蛮清凉的。灵机一动啊，我想说不如拿我们叉烧的那个酱汁再来综合一下下，所以我就要调配那个酱汁的时候，最重要的是比例怎么样去把握，就不停的搅拌。不停的加，不停的尝试，不行啦，不行，不行了。它太厚的话，你看它里面它煮的就不均匀，然后又会有这个情况。胶的部分我们拿掉啊。不行，你怎么拿？然后你看它有些已经混进去了。不行，我看这个要报销了啦。好，因为我一做坏一批就会中断，这可能对我接下来的供应会有一些问题。对我那时候真的觉得很懊恼，我真的蛮沮丧的。可以吗？我喜欢，好吃。确定不是黑暗料理？
配扣肉包很好吃。可以啊，确定啊。可以的，完全可以我来调喽。尹双和泽亮成功调配出酱汁和饮料的配方后，接下来就是处理半成品的食材，算是一切就绪。而玛丽和坚文的麻薯也顺利完成，哟呵，还拿给隔壁摊主试味道嘞。它的粉不够，粉不够，所以一直不断的在做调整啊。这个时候呢，其实我们的整个专注力就在于说，怎么将这些味道调制到最大众化。随着麻薯蘸粉的研发成功，今晚夜市新手的菜单终于出炉喽！我们的套餐呢叫七七叉叉6颗抹奇3色的养生抹奇。这我们的饮料更加不得了了。你手中的那杯呢是柚子茶，选择2是这个玫瑰花，哇，你看多漂亮！这一杯就更不得了了，这个呢是空腹茶，它里面呢就有非常丰富的益生菌，这些所有的饮料呢都会是咱们家玛丽拼了命的手摇出来给你的。嘿，这就是我们双双亮亮的料理。那我们给的桃胶是相当的慷慨，除了有桃胶在里头之外呢，我们也加了蜂蜜柚子，但是很养生也很养生的哈。这就是大家从小爱吃到大的扣肉包。哎，我们说喉咙痛啊，哎呀，这个 DJ 天天要吃什么东西，喝什么？枇杷膏。这个呢，就是用枇杷膏制作成的秘密酱汁。我跟你说，又咸又甜的，超级无敌美味。所以我们这道料理呢，就叫做扣肉枇杷包。两组夜市新手经历了20小时的筹备后，马上要进行终极考验。倒数5、4、3、2、1，开档喽！夜市新手。OK， 好，第一位 ，Spam call right。其实我们卖出的第一份是售卖给我们椰许33的忠实粉丝，他叫做荣源。然后当下他有回来跟我们说一些反馈，像是呢酱汁枇杷的味道好像不太重，可是他说饮料是很好喝的，这点我很欣慰啦，谢谢他的反馈。我们所用的这个荷叶包，怎么样去确保它的温度没有问题，食品安全在那边，所以整个的流程就是不断的摸索。一开档的时候呢，哇，我们的第一个头号粉丝就是 Irene On 出现了，他以实际的行动来支持我们。972的听众，为了你们这么支持我们972呢，首10位我们就送1份给他，谢谢。等一下，你要送13块的，还是你要送15块的？3块就好，这样多个人。令我们很鼓舞的是，他们就说哦，本来只要买1份，对不对？他们再追加1份，哇，让我们超感动的。哇，那时候信心真的是满满的，我觉得今天晚上应该没问题了。我觉得可能我们的定价真的是贵了一点。我记得有另外一个人拿到的时候，他就哦，好珍贵的6粒哦。那个芝麻粉真的很多，会呛到。说它不是那种平时你会在夜市看得到的啦，因为夜市你会看得到是那种花生，所以这3个是可能比较不一样的。因为很团聚，虽然很小粒很丑，但是它很温柔。我第一次使用这种平底锅，配上这个电磁炉，一开始我想说火力全开，立刻加热，食材煮得快，那我出锅的速度也就更快啦。结果火开得太大，那个食材变黑的速度也是变得很快。OK next，hello。开麦之后呢，我和泽亮几乎就没有什么讲到话了。当我们处在一个高压力的这个情况之下呢，我觉得我们给彼此那种扶持和鼓励是很需要的。我们其实是第一次吃这种搭配的，这个酱汁有点甜，有点辣，就是感觉很开胃，吃的很开胃的。我比较喜欢那个叉烧的，比较喜欢午餐肉，口味有带脆，加上酱汁是不错，对，刚刚好。就是我第一次吃到桃胶，那个口感很特别。喝第一口的时候还没有觉得说是特别好喝，可是整个凉了之后就觉得特别好喝了。就是有一点甜甜的，然后能够喝到那种柚子的清香的味道。我觉得非常符合这个主题，因为养生嘛，就是好像比如说这个桃胶吃了很养颜，然后再枇杷，因为枇杷是对我们的喉咙是非常有益的。喜欢，不喜欢我就不会来支持了。
不好意思哦，马上来哦。麻糬刚弄好的时候，它是一整团热乎乎的，非常的烫手。我为了要赶快的，就是可以制作呢，我就真的是拿热烫的这个麻糬在我的手上。我跟你说，那天晚上我回家，我发现我的掌心都是红的，这煎中还弄糊了一次，哇，我真的是要叫救命了。喜欢 Yes 933的朋友过来这边，来啊，支持972的朋友，来，我们这里刚好没有队伍。老弟，这不是刚好？我们速度太快了，来啊，我们人气太高了。我是个特别不喜欢让人家等我的人，然后看到他长长的队伍，我心里真的是很焦虑。其实我觉得还 OK， 但是我知道说，如果另一方已经倍感压力，你再给他施压的话，还是怎么样，一定会更惨嘛。所以我当下就不用想太多，继续埋头苦干就好。这个绝对是 premium drink。我没有想到会有桃胶里面，对，因为我妈妈在家里会帮我煮一些桃胶的，就是来保养的。你看这种饮料，你可以每天喝，酸酸亮亮，加油，一定要赢哦！来，我们今天就只有一个晚上会在这里哦。明天想要再来看我们的话呢 ，sorry goodbye。他就一直很努力的在喊。所以我很佩服他，要给他掌声。我已经是累到一个我不想说话了，所以我很庆幸有他。我很焦虑哎，因为我看到还有人潮，对，可是就不来我们这边呢，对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受打击。有一点，想买的朋友们赶紧排队，所剩不多。我们差不多要销售一空了，真的吗？那你们可以开始过来这里排喽，那边快没有了。马上来到了两组艺人这一刻最期待的中场休息。我投降，我好累哦。从一开始到结束，你只要不停下来，你不会感到很累。当越来越多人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发现，原来别人的劣势成为优势。听说他们的东西卖的比较便宜，所以可能我们的 margin 还薄利就要很多。自己讲啊，然后你的工作人员明明就是你们输了，还在那边讲这么多。好了，休息啦。我腰酸背痛了，拜。成功的度过繁忙的第一回合，让我们看看哪一组夜市新手先拔得头筹吧。暂时领先的是鱼扒包。我觉得当下是很兴奋的，但当下有让我心里踏实一点。之前建文哥在旁边讲哈，不知道是生意好还是他动作慢，我有被影响到一点点。又来。终极密码，4人将轮流在1和1万之间猜一个数字，猜中终极密码的赢家将有机会转幸运轮盘，其余3人则有幸享有特制的养生甜品。第一个号码是5，比5高啦。到我啊，5000。到我933加972，1905。就这样，什么东西 ？Game over？ 对，从来没有玩过那么快的终极。傻眼。我在想哦，从剧组的角度，他们会出什么样的号码？然后我随随便便933加972，然后还做一个心理的算术，都不懂对不对，直接喊出1905。好，来，好吃。苦茶哦，苦茶吗？好补哦，谢谢制作单位。是甜的，你信吗？好甜耶，我的是甜的耶。不错。sorry， 妹妹。好开心，龟苓膏好好吃哦！真不好意思，朱嘴让你要吃苦的苦药。把你们的好运转过来。小帮手啊！我去了我们那边就玩了。对啊，就没戏唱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要天文。然后我就想，你干嘛这么不聪明啊？我就傻眼，你不是要跟我讲演一出戏吗？开到了夜市新手，欢迎建文哥来到我们这一组。要给他很重要、最重要的任务就是洗锅。哇，
怎么会那么黑呀？说他们到底怎么样可以把那个锅烧成这样？我说了好几遍了，不断刷完又冲，冲了又刷，结果还是刷不干净。玛丽，你还好吗？玛丽，这个少了一粒，怎么会这样？我不好，你快点回来！你要马吉，马吉一定有，因为15分钟啊， 15分钟买的比较小粒，我觉得锦浪啦也没有太小啦，可是就整省用啊，所以买的比较小的 ，sorry 啊。这辈子没有见过被洗得这么干净的锅，对吧？哈，感谢，给你吧，收徒弟一半。对，是我15分钟到了没有？还没有。老爷夫人还有什么吩咐的呀？帮我收个钱，16块。收钱哦。对，谢谢。弟弟你好，哎呦，听楚珊珊哦，赶快长大，听楚心儿好不好？我们这边买的最多是小颗一点的，哇吉那边吃的都是烧焦的东西。你们很坏，这制作组就是要看我们辛苦。我要抗议了，我以后不要再上节目了。你等下到那边会看到一张熟悉的面孔。够了，就是我啦。哎，我妈快点，快去弄。哦，弄马吉，弄马吉啊！马吉。哎，有任务卡，有任务卡。No， 最快完成与5位顾客个别喊口号的一组将获得额外金钱奖励。口号，念口号。念口号，来。你们的挑战永远会让我们措手不及。夜市新手，姜文、玛丽，默契好长，叽叽喳喳，叽喳叽喳。影双就立刻想到一个他。OK， 双亮，前途无量啊！3、2、1，双亮，前途无量。Easy peasy， 搞定。就是因为我们完全没有那个时间的概念。然后我们还以为还有时间哦，然后就有人说最后2分钟，有10杯饮料，快点！10杯！好，谢谢。9杯！4、3、2、1，收班喽！这24小时一晃眼就过了啊！能够顺利的完成今天晚上这个开档的这个任务，我就已经很开心了。那就让开心进行到底吧。马上揭晓成绩，我们还没有公布最后的成绩，哎，搞不好我们要会有戏剧上的转折。来了，哎，你看，扬声在于你，宣传口号，赢家是蓝组，恭喜获得100块钱纳入收入。我觉得他们的什么叽叽喳喳太长了，很长，多了2句，时间这个算时间嘛，越短越好嘛。加300，哎。怎么会？你们夜市摆摊过程当中，一位营养师试吃了你们的食物，并依据味道、营养成分与营运专业性做出评选。营养师选出的赢家是黄总。建文和玛丽的那一组呢，他们在饮食的这个准备方面呢，有很多抗氧化剂的成分啊，然后对身体的负担也没有这么重，再加上拥有一些很好的饮料的那个配搭，所以呢，在这一个部分呢，他们获取的分数会比较高。当然，影双那一组的那个饮料其实也是不错，只是因为原料上面呢，可能有稍微一些烧烤的部分，所以在营养价值方面可能稍微逊色一点点，所以建文他们就以些微的差距呢，胜了这一次的竞赛。还是挺凶啊！你刚刚都是这样子，然后他都驼背的，抬不起头来做人。因为300很多，对，真的有可能然后就有上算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哇！我觉得任何一个因素都可能改变，因为毕竟就只差个31、2块。我们给蓝组献礼啦！有厨具，还有你们今天的英语，真的不容易耶，但是我们做到了。输赢其实是其次，重点是我们完成了这项任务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我们24小时的夜市挑战，挑战成功，开档喽！夜市新手。
I know